我希望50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，和你坐在摇椅里，感受那夕阳的温柔，听微风轻轻地吹，听河水慢慢地流，再聊聊从前日子，刚谈恋爱的时候。此生最好的运气，就是遇见了你，刚好你也爱我，我也爱着你，在这个尴尬年纪，我不再是一个人。在摇椅里感受那心